说起天后级女歌手，大家一定会有想起她弱小的身影，张韶涵。对于很多90后来说，没有张韶涵的青春是不完整的，她的声音陪伴了很多人。小小的身躯蕴含巨大的能量，娱乐圈摸爬滚打16年，前段时间他在深圳纯粹 Rocks 世界巡回演唱会上哭诉说，如果有一天我不做歌手了，希望有一首歌能让你们记得我。这句话似乎是某种暗示，退出娱乐圈。现场粉丝哭诉求他不要隐退，求他继续唱下去，但或许他真的累了，想歇一歇了。张韶涵身躯弱小，但灵魂强大，她的歌唱事业，她的爆红成功，一路走来真的太辛苦。因为父母生意失败，张韶涵很小的时候就跟随家里逃亡加拿大躲债打工摆地摊，中学毕业她辍学找工作，为了供弟弟妹妹上学，自己都没读大学，至今都被黑粉骂学历低。17岁参加歌唱比赛，一举斩获冠军，后来回到台湾娱乐圈发展，他的梦想才开始起航。虽然有冠军头衔，因为不是科班出身，他被雪藏两年，为了维持生活，他曾在服装店打工，一边苦练唱功。为了歌唱梦想，他比别人更努力。幸好从不放弃追逐，所有梦想都将开花。后来有机会参演《海豚湾恋人》，一首《遗失的美好》成流行曲，张韶涵迅速走红。一首《隐形的翅膀》，她成正能量小公主，终于能让所有人听到他的声音。他在自己的生日宴上哭诉说，我只有唱歌一个梦想，感谢你们帮我实现了它。那时张韶涵已经是台湾歌坛的小天后，但就在他的事业顶峰，他的妈妈却给了他致命一击。出道多年，张韶涵把所有收入都交给母亲保管，供弟弟读书成才，建立公司让妹妹历练，但她的妈妈在她心脏病恶化去美国治疗期间卷走了她所有积蓄。原因更是荒唐至极，她的妈妈爱上了一个已婚歌手，于是跟老公闹离婚，为了维持自己跟情人的生活，卷走了张韶涵全部积蓄。不仅如此，还放出张韶涵刚做完心脏手术的憔悴照片，污蔑他吸毒，还在媒体面前哭诉，说张韶涵不给他钱花，是个不孝女。而媒体为了炒热度，竟大肆报道张韶涵妈妈的话，拥有小天后的名气却被母亲这样污蔑，张韶涵的事业遭受重大打击。好在后来弟弟妹妹出来作证，才还她一个清白。家丑新闻爆出之后，张韶涵曾用6年的时间沉淀自己，并从未放弃努力。6年后，他携新专辑归来，站在舞台的中央，他还是那个带住隐形翅膀的天使。在《我是歌手》开场第一期《梦里花》发行的第11年，他再次演绎经典。11年了，他依旧是最纯粹的张韶涵，就像歌里所唱的一样，就算失去所有爱的力量，我也不曾害怕。正是这份倔强，让坚强的小天后重新站了起来。对于张韶涵，
七七是喜欢的。我敬佩他的才华，迷恋他的嗓音，更心疼他的经历。如果没有他泯灭人性的妈妈，或许今天的他会更快乐，有更大的名气，也更红。别人都是坑爹坑妈，但他是赤果果的被妈坑了。作为子女，他无法选择自己的出身，无法改变自己的母亲，只能靠不断的努力再努力，咬紧牙关，最终他抗了过来。其实我们身边也有这样的女孩子，虽然爸爸或妈妈不务正业，但她却通过自己的奋斗，成为一朵出淤泥而不染的莲花。就像同事的朋友小倩，爸爸是个大酒鬼，每天几两小酒喝得醉醺醺，还重男轻女。因为小倩是女儿，从小没少受打骂，但尽管如此，她还是顶住家里的巨大压力，边打工边赚钱边学习，完成学业考上大学，一路咬牙自费读到博士，现在在公司做白领，成了成功女性。她说，她决定不了自己的出身，更无法改变她的爸爸，但面对充满荆棘的人生路，她只能靠努力去改变命运。这样的女孩子，不正和张韶涵一样吗？是柔弱的女孩子，但面对挫折，面对不争气的父母，她们没有埋怨，只有努力。肯努力的女孩子，运气不会太差。如果你也有不通情的父母，正在不开心的父女关系或母女关系中挣扎，那么不妨明白一点，与其抱怨父母，痛恨出身是没有用的，自己去改变命运才是最靠谱的。2018年，是时候做些改变了。新的一年，祝你拥有新的心情，新的自己，新的人生，拥有一双隐形的翅膀，让自己变成美丽而坚强的天使。张韶涵，出生于台湾桃源县中坜市，成长于台湾及加拿大，为现今华语乐坛著名女歌手、演员。毕业于加拿大温斯顿丘吉尔中学。1994年，张韶涵12岁时移民加拿大，15岁开始参加歌唱比赛。1999年得到加拿大中广流行之星冠军后回台发。